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我们今天开始进行我们的第4题讲解。好，那第4题的话呢，一开始的话，麻烦各位同学先准备好你们的工作图。好，那准备好工作图之后，第2步，我们现在开始把我们的零件摆放上去。首先，第一个是我们的电源供应器，放在最旁边。那电源供应器的部分不要忘记要把这个插头插上去。插完之后呢，那我们现在确认一下电源供应器有没有电源。好，有了之后再来开始第2个。第2个的话，建议各位同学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紧急开关的部分放在第2颗。那接下来是第3个。第3颗的话，建议各位同学用的是这一颗 ST 按钮跟 PON 的按钮，这一个按钮。那按钮装完之后，接下来的话就是放我们的继电器。继电器的部分的话，一共会有要用到3组，所以说我们用2颗。最后一个，因为我们是第4题，它还需要用到一个延时器。延时器。好，这个电的元件放完之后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是放我们的气压元件。那气压元件的话呢，各位同学可以看一下照工作图来看的话，这边的话是2个气压缸、4个节流阀，跟2个5口2位双边电磁阀。那我们现在把它给放上来。2只气压缸。那各位同学麻烦注意一下要装配气压缸的时候，后面这边的一个小铁钩要先放松。一定要先把它给放松的话，我们才有办法把它给勾在我们的这个沟槽里面。先放松。那接下来是气压缸，它要放在上面的位置。这边的话，建议各位同学从上面开始下来，1、2、3，第3个金属凹槽的地方，它适合放我们的气压缸。那放好第1只气压缸之后呢，麻烦你手动把它给拉出来一下。这个时候你会看到气压缸它的极限位置。我的第2只气压缸一定要放在它的外面的地方，防止它们2只去撞到。好，气压缸放好之后，接下来是放节流阀的部分。节流阀一共需要4颗，依序摆上去就好。好，放完节流阀之后，接下来是5口2位双边电磁阀。来，5口2位双边电磁阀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它上面的话需要有极限开关在。那我们现在把极限开关也安装上去。来，这个就是极限开关。那极限开关，各位同学在安装的时候，麻烦记得它有所谓的顺向跟逆向的部分。
那这个气压缸前进的时候撞到的东西叫顺向，回来的话叫逆向。那各位同学，这个地方麻烦你们注意，不要放错了。那接下来是在装气压缸的时候，这个气压缸压到的位置，麻烦各位同学不要把它给放在最里面，或者是在最外面，尽量让它在回归的时候，这一个的正中间的位置，这样子会比较恰当。第二颗的话，那也是一样，出来之后，它的一个正中间的位置。装好之后呢，那麻烦各位同学一定要手动测试一下，它会不会摇晃。那假设今天你已经锁紧了，它还是会摇晃的话，那代表就是各位同学你们没有先将后面的这个铁钩放松再勾上去。好，那再来是逼气压缸，我一样照动作把它给做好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接下来现在我们将零件都已经摆放完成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先进行我们气压的布线的部分。那这边的话，各位同学建议你们在做这个布线的时候，一定要看清楚工作图。那以这个第4题来讲的话，这2个节流阀的话，这2组4颗节流阀，它是我们的排气节流的方式。所以说，各位同学在接的时候不要接错边了。那当我们在做排气节流的话，这一个气压缸下来的话，要接我们的节流阀的进气口这一边，这个地方不要接错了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接下来气体的部分做完了。那各位同学，麻烦一定要养成一个好习惯，在做完这一个气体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一定要先做测试。测试第1步，我们将气打开。第2步的话，各位同学可以拿我们的气压管，或者是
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现在要测试哈，你可以第一个，你可以拿这种气压管，或者是这种像那个端子的话，它前面有个比较细的一个电线的一个头。那我们要怎么测试呢？在它上面有一个小小的蓝色的点，我今天把它往下戳，好，气压缸它就出去了。那我再戳第二次，它就回去。哦，那这边也是一样，低气压缸一样测试。哦，这是用电线戳的，或者是你使用这个气压管，手抓少一点之后去戳它，一样有反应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开始进入到它的电线的一个分配的部分。那电线的部分的话，各位同学可以先看一下工作图的部分。工作图在这边，它这边有个正，好，旁边有个负，你可以先从正或者是负去接。这边的话，老师建议你先从负的地方开始接，把它给全部接完。那这里我可以看到负电出来之后，经过 R3、Y4、R2、Y1、Y3、Y2、T 跟 R1。那它的意思就是说，今天在这一条线上面，我这一边全部要把它给串在一起。所以说，我们可以用更快速一点的方式。那老师现在来示范一次。R1， 哦，接着我们从 R1 直接接到 R2， 从 R2 再接到我们的 R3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从我的 R3 接到我的 Y1， 再从 Y1 接到我的 Y2， 再从 Y2 到 Y3， 再从 Y3 到 Y4， 最后呢，再从我的 Y4 到我们的 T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现在用非常短的时间把这个负电都接完了。那我没有按照它上面的顺序，好，它上面的顺序是 R3、Y4、R2、Y1。那基本上像我这样子，从头开始R1、R2、R3， 再来的话 Y1、Y2、Y3、Y4 跟 T， 好，前后顺序不会去影响到它能不能够通电，好，前后顺序不会去影响到。所以说，像我这样子接的话，一样可以把它给接出来，好，而且速度可能会快一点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各位同学，我们先接负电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也就是说，当我接完这些之后，我们可以去做测试。那怎么去做测试？来，各位同学，它现在都在同一条线上面。那最后这个端点，好，最后这个端点，假设它现在这边是能够通电的话，那我现在从正的这一边拉一条线到这边来。当我通电之后，这个地方它应该要亮起来。假设它不亮起来的话，那就代表我刚刚的这一个线路里面有一个断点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会不会亮起来。好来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看到了延时器的这个地方已经亮起来，代表我刚刚接的负电的地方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关掉之后，现在开始来进行一下我们的一个正电的一个接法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各位同学麻烦看一下哈，建议你们来看工作图哈。就接这个东西的话，你们一定要看着工作图去接，好，不要自己在那边就是空想还是怎么样。好，你看到这边第一个24伏特正电，往下的话到 PON。好，这边有个黑点的话，代表它要分接到 R3 继电器的 R3， 然后再到第二个继电器 R3 的关起来这边。好，那意思就是说我今天从这个24伏特先过 EM 之后，它会从这边经过，然后再往下。那我们现在先第一步24伏特到 EMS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24伏特已经接到 EMS 了哈，这边已经接上去了。那接下来下一条的话，你必须要从 EMS 的下半的洞拉出来之后呢，我们找到工作图的下一个地方 R3， 来，这个是 R1，
这个是 R2，这个是 R3。那这边的话，建议各位同学你们在做的时候，可以用数的方式数一下1、2、3，减少错误。来，各位同学，这个是 R3哦。依图面上来讲的话，它是我们的 R3第一组哦 ，R3第一组继电器的打开的。那我们把它给接起来。那它一样要分接到 R3第一组关闭的继电器哦。看图面这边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现在的话，我把这个旁边这一条线路接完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要从这个 PON 这里，哦，然后接到我的这个 R3，哦，这个圆圈圈的这个 R3继电器开关这里，哦，那依序的话，它下面这个有颜色的这边都是同一条线路，我要先把这个地方完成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现在呢要从 PON 这颗按钮它的下方这个洞出来，然后呢到我的第3个继电器1、2、3，第3个继电器前面这个圆圈圈的地方，也就是它开关的地方这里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在同一条线路上面，这个继电器你要接到这一个它的下方这里，也就是说，各位同学可以看一下工作图。我先从这里拉过来，再从这个地方拉回来。那接下来的话就是依序把下面这些给串满。这边可以看一下。那我现在开始进行。来，它接到 R1 第一个继电器的打开的接点。再来穿到第2个接点，接下来的话就是接下面的 R2， 第2组接电器，第1个，来，再来的话第2个继电器，它是先接关闭这里，那我们先把它给接起来，然后再来这边一样。第2个继电器的打开的这一组，第2组接起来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这个第2个最后接完之后，它往下面接到的地方的话是我们的 B1。来，同学可以看一下工作图这边。这里 B1 的地方，这里。那我们现在来做 B1。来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现在要来找 B1 那 B1 是哪一个呢？那同学一样建议你们可以在心中默数一下，最边边靠近 A 气压缸的这个叫 A0， 这个叫 A1。那再来第2个的话，这个叫 B 气压缸，比较靠近 B 气压缸的叫 B0， 比较外面的这个叫 B1。那我们要接的是 B1， 那我们把它给接上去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的话在这边的话，已经把这个旁边的这条线路给接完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横向依序去把它给接完。我们找到 R1，第1组继电器打开的这个地方，把它的旁边这边接完。它必须要接到我的 Y4， 以及接到 R3。这边出来之后 ，Y4、R3 这2个地方，那我们现在来接一次。来，第1个先到 Y4， 这个是 Y1、Y2、Y3、Y4，Y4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要找到 R3， 而且是关闭的 R1、R2、R3，关闭这一组插上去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上面这边的话，第1个已经结束了，第2个我们找到第2个 R1，打开了这个地方。这里，然后接 A0 跟 R2， 那我们现在来接一下。来，首先先找到 A0，
哦，刚刚有讲过，最靠近的这个叫0，所以它是 A0。哦 ，A0 接完之后呢，我要把它接回去 R2 的地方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这个三角区块我刚刚已经把它给接完了。哦，这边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同学麻烦要从 A0的这个地方再继续往后面。那同学可以看一下图面，这个 A0哈，它是有箭头，然后呈现打开状态。那我们都知道嘛，有箭头的话，呈现打开状态，我们要给它相反，就是接长臂的部分。所以说的话，同学要从2号开始接。好，然后它的目标点的位置的话，是接到我的 R2 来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这边的话，这一边接完了哈，那我们再继续往下面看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一边有一个 R2， 好 ，R2 关闭的这个地方，它旁边要接 ST 跟 A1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地方接一下。来 ，R2 继电器关闭了这一组，好，要接到我的 ST， 来 ST 就是按钮，插上去，那再从我的 ST。再从我的 ST 拉到我的 A1， 哦，来，同学注意一下，这个是 A0， 这个是 A1。OK， 好，那好了之后呢，各位同学来看一下工作图哈。ST 的话要接到的 Y1， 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ST 在这里，它接到我的 Y1， 来，同学 Y1 在哪边 ？Y1 在这边，哦 Y1。OK， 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边的 A1 的话呢，它必须要接我的长开的部分，好 ，A1 的长开要接到我的 Y3以及 T 的部分。那我们现在把 A1 长开，来 A1 的长开接4号位置，好，它必须要接到我的 Y3， 1、2、3 Y3， 然后呢，它必须要接到我的延时器的接点，来，各位同学，先来看一下工作图哈。这个地方有一个 T， 这个是一个延时器，它的接点的话，这个地方已经连在一起了，所以说你要接这个延时器接点的4号位置。哦，更正，连在一起的话是2号位置。来，延时器的2号位置。好来，那各位同学，那这个地方接完之后呢，我们再回到下面这边，好，这里你可以看到 R2 继电器打开了这个部分，它要接 B0 跟我的 T， 那我现在把它给接一接。来，第二个继电器打开的部分在下方这里，好。好，拉出来之后呢，那我们现在来接到我的 B0， 来，各位同学比较靠近 B 的这个是 B0。那接完 B0 之后呢，我又要接下一个地方，哦，接完 B0 之后要接到我们 T 在这里，延时器的 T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各位同学要从 B0 的这个地方，哦 ，B0 这里，哦，它这边的话有箭头的关起来，所以说你待会要找它的4号位置去接。往旁边接到我的 T， 来这边是 B0， 接到我的那个延时器的 T。那各位同学，因为它是它的左方，所以我插在 T 的1号位置就可以了。好，来各位同学，那这边注意一下哈，这个 T 这里的话，你看到它有上面的点跟下面的点2个点，对不对？它的左边这个是1，下面这个边也是1，所以说你从 B0 到这边的话，你只要拉一条线过来就好，只需拉一条线过来就好。这个地方可以不用，哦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你待会要接的它的那个 T 的4号位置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从4号位置到 Y2， 然后呢再从 Y2 到 R3， 再拉到 RST 这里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从这个地方开始。来，各位同学，4号位置，好，先拉到我的 Y2，
然后再从 Y2 拉回我的 R3。那各位同学这边的话，麻烦注意一下哈，继电器 R3 关闭这里。好，来这边看一下哈，继电器 R3 关闭，这一个跟这边有一个，它有2颗。那第一个出现的就是第1颗，第二个出现就是第2颗。哦，这个地方不要搞混了。来，第2个 R3， 然后呢，我再把它给接回到我的 RST、RT 的部分。哦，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基本上这个区块也已经接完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这个 B1 到这个 R1 的地方还没接，我现在把它给接一下。那因为你看到这个 B1 它是一个常开的部分，所以说从4号位置拉出来到 R1。来 B1 的4号位置拉出来到我的 R1， 哦 R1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那接下来的话，再继续往下面看一下，这一个 R3，也就是第一个 R3， 它到 RST 的这个地方，它还没有完成。那我们现在把这条线给补起来。R3、R1、R2、R3 接到我们的 RST。哦，好。各位同学，那你们可以稍微看一下你的工作图，以及接完之后呢，那同学可以先做一个目测的部分。那基本上呢，像继电器或者是 ST 开关的话，它一定都是上下两相对。假设你今天发现了它其中有某一个少了1颗，少了1个洞，那就代表说那个地方有问题，那你就要赶快去寻找。好，然后现在我接完之后，基本上是没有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进行测试的部分。首先第一步，一定要把电源打开。然后呢，各位同学麻烦注意一下，气压源一定记得打开。哦，很多同学都会气压源忘记打开，说不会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现在要在做测试的话，第一步的话要先按 PON。当我按完 PON 之后 ，R3 这颗灯必须亮起来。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。PON R3 现在已经亮起来了，好，那我们这样子这个 OK 之后，我们再进行下一步。假设你按 PON 之后它没有亮起来，那你就不用下一步了，要赶快找错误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接下来的话，第2个按 ST。那各位同学，这个题目它的动作的话呢，是我们的 A 加之后 B 要往复，然后这边读秒时间到才停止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是不是？ ST A 加 B 开始往复，好，往复数次之后停止。好 ，OK。那各位同学，那像我们这样子的话，它的基本动作就对了。那基本动作对的话，还没有结束，麻烦要注意一下它的复归功能跟急停功能有没有。再重新测试一次 ST， 这时候按 EM 停止。好。可以看到，我按 EM 之后，它有停下来。第2个，我按 RT 之后，它要复归原位。哦，按 RT 之后也一样复归原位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第4题的整个做法跟去测试的部分。好，那以上这个第4题到这边结束，谢谢各位。